大家好，我们是 Mentoroo 哦 ，Mentoroo 是成立在美国纽约一个新兴品牌。那它前身其实是大家知道 New Force 的一个团队。那后来 New Force 被并购之后，那大家有几个原本 New Force 的成员，然后出来成立了 Mentoroo 这个品牌。那大家可以看到，今天我们的主视觉是我们 Glacia 这一支耳机，那是目前的旗舰机。那它的配置呢，我们是叫做静电混合，那就是静电、动铁跟圈铁。好，静电、动铁跟圈铁，那单边是九单元的一个配置。好，那大家可以看到，它非常特别的是上面这个面板，那是用真正树木的树瘤，然后去切片，然后用类似宝石的镶嵌工艺把它嵌上去的。好，那整体呢是做一个类刻制的一个外形的设计。好，那另外呢，我们的前音嘴也非常特别。好，那我们是用一个纯钛。再加上镀金的方式来做，那为什么纯钛我们还要再做镀金呢？因为一般纯钛呢，它在 7K 的频率之后，其实会有一个 noise， 会有个震荡，所以我们用镀金的这个方式去降低掉这个杂讯。好，大家，所以这是整个目前旗舰机叫 Glacia， 中文我们叫冰川，是目前主打的。好，那声音的配置呢，其实就如它的名字，我们希望做到它的声音是非常的气势磅礴。好，然后非常多的细节，它在高频的延展跟延伸都非常的好，所以等于说你从低频一路到中频到高频的部分，它是一个宽润局，然后非常均衡，然后非常耐听的一支耳机。